就没有脚啊！来来来来来，大家一起来，唱唱跳跳，别把脚甩。别看样子怪，其实我很乖，怪物山上乐开怀。天上玉帝天然呆，德古拉伯爵他很宅，龙王爱看连续剧，女巫用水晶手点菜。我晕，怎么又死机了？猫王英雄爱捣乱，每次都会被打败。其实我是个好人，谁信？来来来来来，大家一起来，魔法仙术猜一猜。别看样子怪，其实我很乖，怪物山上乐开怀。是要下雨了吧？哎，老大，大家都在竹林里呢，一起去吧。小青说竹林里听雨声最美了，这可是今年的第一场雨。这文艺女青年最不实用了，有这心情，多帮我想想怎么让怪物山营业额上升才是正道。哼！天气预报说下中雨，游客特别少，所以我们才去竹林呢。哎，你说竹林听雨能不能开发成什么景观呢？哎，老大，你太有才了！你们听，风吹过竹林的声音。哇，好美啊！是啊，就像是把鸡腿放进油锅的声音。噼噼噼噼。有节骨乃坚，无心品自端。几经狂风骤雨，宁折不易弯。依旧四季翠绿，不与群芳争艳。勇拓身。乐捐躯，毫无怨。哇，老大，你也这么有才华呀！你以为我和你一样只知道吃吗？曾经我也是个爱好文艺的青年，好吧？下雨了，下雨了！我爱洗澡，皮肤好好，好好。怎么停了？我给龙王打电话问了，是今天下雨的，怎么回事？又买假冒伪劣产品。怎么会突然这么大的雨呀？龙王不是说好了是中雨的吗？谁知道他是不是开着水龙头就睡着了？不会，那龙头非常智能，每年天宫都会耗资一大笔钱来换新的。哎，怎么了，老大？怎么突然打了个寒颤？是不是着凉了？八成是，八成是。那你们先带一些快上来吧，我立刻派人下去救。出大事了！山下的水越来越大，已经淹到半山腰了。大库拉先生和温蒂法师在山下救人，一会儿就把游客送上来。但是还有些游客和山下的居民没有办法，我们得赶紧出动。你怎么还不行动？在这里干嘛？老大，你忘了我有口水症吗？我上次让你帮我采购的水龙头到底怎么回事？现在关不住酿成大祸，你说你是不是吃了回扣了？你给我300块，我买了30块钱的水龙头，剩下的都给你买棒棒糖了。哇，好黑暗呐！那你说现在怎么办呢？还好今天这雨只会下到怪物山一个地方，要不然我们罪过就大了。我得赶紧回去了，玉帝那里还不知道该怎么解释呢。怎么样了？山下还有很多人吗？是啊，还有好多动物呢，我们得赶紧下山去接着救。用这个。
啊，龙王你来了！这本漫画书太好笑了，你快过来看看，笑得我肚子疼。那个玉帝呀，我有点小小的事情要跟你汇报一下。什么？发大水了？那个水龙头是假冒伪劣产品，你们还从中牟利？玉帝，你听我解释，查，一定要查，此事要彻查到底。收！老大，我快撑不住了，太重了。这样不行，谁潜水去我屋里拿可以变化的船，能装下所有人？我立即就去。不行，必须去一趟天宫解决源头问题了。大家上了船，温蒂法师，这里就交给你们了。我记得你的简历里曾经写过，你做过管道工，对不对？对呀，老大，你忘了上周你还让我去菜市场买的水龙头呢？你去菜市场买的？我跟你怎么说的？要去正规商店，还要开发票，你那发票也是假的。老大，你就给了我30块钱，还说让我买盐、买醋、买酱油，再买2斤肉，到哪儿去买那么便宜的水龙头啊？你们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整个过程就是这个样子了。我没有一句假话，您可以去查呀。给了你3000块，让你去买个水龙头，你说你干嘛只用300块？我看你每天那么劳累，都没有一个休息的时间，我心疼啊！就想着300块买个水龙头也差不多了，每次动手也可以撑过去。剩下的钱给您买了漫画书，您日理万机，总没有娱乐的时候。几千年了，总是这样。你的心我岂有不知？罢了，那么300块买的水龙头怎么也会是这样呢？你交给谁去买了？玉帝哥哥，这事儿要明查呀！我平时是一片真心，可不能被这件事给冤枉了。坏了，老大，你不会把我当临时工交出去吧？闭嘴，我自有打算。玉帝，先让牛头把水龙头修好再说。我的怪物山马上就要变成海底世界了。牛头，你先去修，我们在这里好好的分析一下事故原因，找出责任人。玉帝啊，咱们这1周的棒棒糖都是他送的。你吃了没有？还没顾上吃，今天就忙着救人来着，哪里有时间呢？伤亡惨重吗？没有伤亡，救援很及时，就是淹掉了那些茅草屋和民房什么的。等水下去了，我都会重新盖起来的。没有伤亡啊，那就容易多了。依我看，这场事故的责任人已经很明白了，就是这生产劣质水龙头的厂商，他们负主要责任。封厂，变卖所有资产给百姓盖新房。对，恐怕也不能饶过这菜市场的小贩贩卖假冒伪劣商品，罚1年收入。还有这市场的管理机构，恐怕也要担一部分责任，让劣质商品进入市场，罚他们所有休息时间用来进行商品抽检3个月。严令禁止任何假冒商品流入市场。这就完了？恐怕还需要宣扬一下怪物山的救援。你们工作一直很辛苦，这一次你们就是救援先锋，爱心模范，我会给你们大大的嘉奖，有奖有罚，这才是管理。修好了，老大，我们还成了英雄。牛头，你一直勤勤恳恳认真工作，这一次治水你也有功劳，你将成为修理工的模范，去各处演讲，怎么样？你一直想当英雄，这下高兴了吧？我是英雄了。我看荣誉就算了吧，牛头上不得台面。你看，我们就回去了。你干嘛不接受当英雄？那不是你的梦想吗？多好的机会呀！谁要做自己都瞧不起的英雄？不错。不对，怎么看着这么眼熟呢？
牛头，你居然把我的浴缸龙岛拆了，换到这里来了！大英雄，大英雄，你救了我们！哦，谢谢。哎，听听，受老板欢迎的几种行为，你们帮我看看做到没有？第一，主动报告工作进度，对上司询问，清晰作答。哪次不是老大追着你问？你基本上连昨晚吃了什么都回答不出来。没太多借口，不拖延，不健忘。昨天老大让你打个文件，你都说手指疼，打字慢。拖延嘛，你每天做好饭都到8点多了，而且你还忘了放盐。提出问题并能提出建议或解决方案，这个倒是做到了。你常指出老大抠门小气脾气大，解决方案就是我们集体辞职。不犯重复的错误。切。天空蓝宝石，云朵棉花糖，大树都活了1000年，会说话的猫头鹰住在树上。这就是怪物山，我从小长大的地方，走遍了世界，我才知道天堂一直就在我身旁，梦里的一直是故乡。